读美国热点话题，解当前最新动态。这里是读解美国头条，我是子轩。纽约州国会众议员杰弗里斯11月30日当选众议院民主党领袖，将于明年1月就任，成为首位在国会中领导一个政党的非裔。杰弗里斯表示，自己没有太多时间评价自己领导角色的历史意义。他透露，目前的重点是民主党向少数党转变，以及他即将承担的庄严责任。商务部长吉娜·雷蒙多11月30日在麻省理工学院发表讲话前对媒体表示，美国不寻求与中国脱钩。不过他强调，美国正在采取措施保护技术，以确保美国的经济竞争力。他以商务部在中国推广美国个人护理产品的新举措为例，说这将为美国企业创造大量收入，并通过其知名品牌帮助彰显美国的软实力。联储会11月30日公布了最新的经济展望调查褐皮书，显示全美经济进一步放缓，就业市场紧张形势有所缓和，但经济前景不确定性进一步加剧。与上份报告比较，全美整体经济活动大致持平或略有上升，不过更高的利率进一步影响了房屋销售，总体下降速度温和。大多数地区的就业增长温和，劳动力需求有所减弱。移民和海关执法局 ICE 11月30日表示，该机构本周早些时候意外在官网发布了一份文件，其中包含大约6000名遭到拘留的非美国公民的个人信息。文件在移民局官网停留了大约5个小时，随后被删除。移民局表示，这个错误是无意的，但这一信息的发布违反了政策。移民局正在联系受到影响的人或其律师。德州、路易斯安那州、密西西比州、阿拉巴马州和附近多州在11月29日至30日遭到了龙卷风袭击。龙卷风摧毁了无数房屋，所到之处一片狼藉。在阿拉巴马州的一个社区，由于房屋被吹倒的树木砸中，一位39岁的女性与其8岁的儿子不幸在睡梦中丧生。推特的新老板马斯克11月30日在推特上表示，他当日前往苹果总部会见了苹果首席执行官蒂姆·库克。马斯克在推特上表示，我们解决了关于推特可能会从 App Store 中下架的误解。库克表示，苹果从未考虑过这样做。以上就是本期的读解美国头条，我是子轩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同时也欢迎大家关注并且订阅美国中文广播电视频道，获取更多精彩内容。